Hello，我们到了我们今天晚上和明天晚上要露营的地方，然后这边很多家庭也在这里录，所以我们是这个64号。然后我们打算露营在这个走道上面。好，这是我们车子，所以等一下把东西卸下来，然后就看我们的，希望能够搭得起来，搭不起来我们就把帐篷伏披在车上。好，就这样了。第一次来露营，一开始就是刚刚在那边煮了半天，终于把这营帐煮好了，还不错。而且这一次苏晴选的那个 view 非常的好，外面看出去就是海滩，然后再过去就可以玩水，然后这边风很舒服，对，然后刚好迎风面这样吹进来，然后这个地板也很舒服，所以躺上去一点都不觉得硬。因为有充气垫，充气垫，还有这个软垫，还有，然后再是营帐，然后在下面再一个大的铺的垫，然后还有很舒服的睡袋，哇，很棒，还有枕头，还有充气枕头，应有尽有。晚上就可以躺在这里看星星，对，不错。好，这是我们的处女座，来拍一下。哇，很棒！选了一个。看今天天空那么漂亮，今天晚上可以躺在这里就看天上的星星。然后我们去买了海量的食物，可以吃1个礼拜的食物。然后好像到了荒岛一样，面对海滩野餐，我也享受生活吧。仿肉，哇，熏鲑鱼包、杂粮面包，活的哦，还有活的，等下去种在我们路旁，我们的那个帐篷旁边，然后随时要吃都可以拔。澳洲的一个点心品牌，反正听说很有名，但是没吃过，就买一个饼干，大的奇异果。虽然我们是来洛梨 avocado， 保酒乳2罐，然后果汁1罐。Australian bush food breakfast 就是澳洲的 cereal， 哦，还有1罐豆浆，红橘子，冷水可以泡的咖啡，还有然后还有这个也是 energy bar， 可能就是澳洲有名的点心，有点像我们的虾味鲜吧，所以就买来吃看。还有杂粮饼干。这个也是一种甜品，然后面包酱叫做 Vegemite， 这是一种发酵的酵母，就是口味很特殊，可能也许类似，比如说美国的蓝起司或者是中国的臭豆腐，看就是爱吃的人爱吧，不敢吃的人不敢吃，可是这是健康食物。但是我想说，既然来澳洲就试试看，你看我们像不像猪？哇！Vegemite 就是一种酵母吧。反正他们就吃酵母涂面包，好奇怪哦！我从来没有听过人家吃酵母，但是就这样，看起来像巧克力酱，对不对？可是不是巧克力酱的味道，我也不知道什么味道，我来试试看。反正中国人吃东西天下最快的，我就不相信他会不会吓死我。好咸哦！哇，好咸哦！需要你要2片面包，2片面包，涂太多了啦，他以为是巧克力酱。好，没关系，等一下分一半给我。好，就这样咯。吃，等一下开始。现在我们在吃这个 Vegemite 加上这个蟹柳，再加上蔬菜。这 Vegemite 吃起来有点像酱油。对，好像不是直接吃，直接吃有点咸。对，所以我们再加上蔬菜，再加上蟹柳，吃起来就很好吃。对，不错，跟新鲜的三明治。好棒哦，我们好会享受。好。当我们正在吃这些很好吃的蔬菜三明治，还有蟹柳的时候，隔壁营帐的人还在生火，他们的炉子还没 set 好。我们已经在吃。对，这是我们的水龙头。水龙头还要再装点。哦，不错。一个我们露营的前面的沙滩走，然后这真的是我遇过最白最细的沙滩，超细，跟面粉一样。我们刚刚去参观很多人家的 tent，
有些是很大一个很大的车子，然后拉着一个 tent 这样子，然后有些是那个前面还有个前院，可以在那边喝咖啡、吃饭，然后很多种。然后我们也是在学习怎么样去把我们的 tent 弄得更好。好，可以了。Hello， 我们刚刚就是沿着海岸一直走，然后看到一个楼梯就走上来，然后看到一个楼梯就走下来，然后莫名其妙的就来到一个非常棒的视野非常棒的一个秘密基地。对。然后后面的海已经涨潮涨到。啊 ，Hello， 哇，终于弄好了，然后晚上就睡得很舒服。这是我们的蒙古包。嗨，我们现在已经在我们的蒙古包里面，准备看完星星就睡觉。不知道睡得着睡不着，睡不着就看点书什么的。然后明天一早去爬个7、8个小时。那个海水已经快到我们帐篷前面，所以我们就是名副其实的在海边露营。然后刚刚我们就是躺在这帐篷，就看天上的星星。哇，那个越看那星星就越来越多，越来越多。好，大概可以隐隐约约看到整个银河的那个痕迹了。对，我们帐篷就在银河的正下方。对，我们就顺着这银河的方向躺在这个地方。然后刚刚就是想说啊，那个晚上温度越来越低了，我们先去上个厕所再来睡觉。结果一走出去，哇，一群鹿在外面，然后那个每个眼睛都瞪着我们，我们灯一照过去就是闪闪发亮，然后后来他们就跑到那个树林里去了。对啊，天上有星星，地上有鹿眼睛。